第342章一触即发。在这一刻，似乎是感应到了什么，广场之上气氛再度死静，一道道目光泛着惊骇，盯着那广场边缘处的萧炎。这个家伙，难道还真的是当初击杀莫城的那个神秘人？嘉刑天喃喃了一声，总是布满着笑容的脸庞，终于是在此刻变得凝重了起来。这倒是不知，不过炼药师大会的时候，萧炎倒还是真的使用过一种白色的火焰，虽然那火焰仅仅是一闪便是，不过我敢肯定，那应该也是一种异火。砝码低低的声音中有着难以掩饰的骇然，两种异火共存一体。天哪，这也太疯狂了吧！唉，果然还是留下了一些破绽。海波东心中无奈地叹息了一声，目光转向场中的萧炎。现在究竟与云岚宗试战还是其他，也就取决于他的表现了呀。死静的气氛笼罩着广场，萧炎沉默了许久，忽然猛地前踏了一步，这一步的踏入立刻让的云岚宗众长老全身绷紧了起来，淡淡的斗气若隐若现的开始缭绕而出。抱歉，我并不知道葛叶执事在说什么。缓缓抬起头，望了一眼那随时准备着动手的云岚宗众长老，萧炎眉头微皱，紧绷的身体舒缓了一点，声音平淡的道：说实在的，他并不想和云岚宗闹翻。这个屹立在加玛帝国这么多年的庞大势力，其底蕴即使是萧炎再如何胆大，也不得不满心忌惮，所以不到最后一刻，他不想完全撕破脸皮。哼，不知道。闻言，云冷脸庞浮现一抹冷笑，厉声喝道：萧炎，参加炼药师大会后取得冠军的那个炎萧，也是你伪装而成的吧？这一点我能找出不下10人出来作证，你可能赖掉。萧炎沉默，当初参加炼药师大会，为了取得冠军，他暴露了太多底牌，而以云冷云岚宗大长老的身份，情报渠道自然是远远超出他的预料。因此，若说他能找出足够的证据，萧炎倒并不是很感到意外。对于萧炎这代表着默认的沉默，云冷嘴角溢出一抹得意，再度道：在炼药师大会之上，你曾经使用出了一种白色火焰，而且威力极大，这是无数人亲眼所见，想必也假不了吧？天下间能够使用白色火焰的人多海里去了，难道这些人都是杀了莫城的凶手？萧炎撇嘴冷笑道。云冷冷冷的道：别人拥有白色火焰，倒也的确说明不了什么，不过按照葛叶先前的述说，你本来便是最大的嫌疑人，而且如今再加上与那神秘人拥有相同的火焰，如果这些都是巧合，那未免巧合的有些过分了吧？针锋相对的言辞使得两人瞬间成为了广场上的新的主角，一道道目光投注在萧炎身上，很多云岚宗弟子目光中都是掺杂着一种惊骇与错愕交杂的情绪，他们也是难以相信，这个年纪并不比他们差多少的青年，居然便是那位将莫城轻易击杀的神秘强者。这个萧炎底细很神秘啊。古河摸了摸下巴，盯着萧炎缓缓的道。听着场中两人的争执，再联想到那青色火焰，他心中倒是再度明了许多。如果云冷所说是真的话，那么上一次在大沙漠中那位坐收渔翁之利的神秘人，恐怕就是这个年龄似乎不过20岁的小子，一个不到20岁的斗皇强者。想起这个，古河便是有种荒诞的感觉，什么时候斗皇强者居然如此容易便能达到了？就算他每天吃进高级丹药，那也是绝对不可能在短短不到20年中成为一名斗皇强者的呀。其后柳灵也是苦笑着摇了摇头，到了现在，他方才知道他与萧炎之间究竟存在着多大差距。每次就在他以为对方即将达到极限之时，却又是会猛然间露出隐藏的冰山一角，让得柳灵有心追赶，可却无力而为。场中针锋相对的气氛持续了半晌，萧炎抬眼瞥着云冷，他似乎也是明白了，这个老家伙今天是打定了主意不会让他离开，当下心中也是略微升腾起许些不耐。拂袖冷声道：云冷长老，我也并不想与你多费口舌，如果你没有确凿的证据话，还是不要随意污蔑的好。虽然云岚宗势大，但这名声传了出去可不太好，而且脚长我身上，去留还轮不到你来替我做主。语罢，萧炎转身便是对着那石阶踏下。抱歉，在我们未查清
究竟是谁杀了莫成之前，萧炎先生或许得暂时居住在云岚宗一段时间了。云棱手掌一挥，冷喝道：“执法队，留下他！”云棱喝声落下，广场之上那近1000名云岚宗弟子之中，猛然间爆射出10几道白色影子，斗气狂涌，身形移动间，瞬间便是将萧炎包围其中，没有丝毫的废话。这些脸色冷厉的云岚宗执法队，双手翻动，长剑闪烁而出，剑身一摆，10几道剑影将萧炎包裹而尽。云岚宗执法队是由宗内长老从那些实力优秀的弟子中所挑选出来，整合而成，论起实力来，也能排在云岚宗上等水平线左右，而且彼此间的配合默契，通常10几人出手，即使实力超出他们一些的对手，也是有些难以抵挡。这一次出手拦截萧炎的10几位执法队弟子，看他们身体之上覆盖的斗气纱衣，实力明显是在斗师级别。滚！望着那从四面八方铺天盖地袭来的连绵剑影，萧炎脸色一冷，一声冷喝，手掌猛然握住肩上尺柄，手臂挥动，巨大的悬重尺再度脱离后背，脚尖轻点，身体顿时犹如那陀螺一般，瞬间高速旋转了起来。黑色巨齿带起一股强悍劲气，从立脚之点扩散而出。叮叮叮，劲风呼啸间，人影接触处，一道道清脆的金铁相交之声不断的传出。砰！随着一道轻微闷响，10几道白影猛地自交手之处暴退而出，脚掌插着地板，滑出了将近10几米，方才缓缓停住，低头望着那断裂成的长剑。这些执法弟子脸色都是有些变化，这家伙能够打败纳兰师姐，果然并非是靠的运气。一击击退10几名执法弟子，萧炎脸色也是逐渐阴沉了下来，转身冷冷地盯着云棱。云棱长老，这是什么意思？萧炎先生，在未能洗脱你的嫌疑之前，恐怕你并不能离开云岚宗，所以还请听从老夫之言，安心在云岚宗待一段时间吧。等宗主回来之后，我们会彻底调查此事的。云棱淡淡的道。萧炎眼睛虚眯，寒芒在眼眸中掠闪而过，目光缓缓在场中扫过，旋即停在了云棱身上，握着尺柄的手掌略微紧了紧，长长的吐了一口气，身体也是逐渐松懈了下来。察觉到萧炎身体的放松，云棱也是悄悄松了一口气。然而就在他以为萧炎打算放弃抵抗之时，后者脚忽然一踏地面，随着一道能量炸响之声，其身体猛然化为一道黑影，对着广场之外飙射而去。拦住他！萧炎突如其来的举动让得云棱脸色一寒，厉声喝道。云棱喝声刚落，那一旁的隔夜竟然是最先有所动作，斗气自体内狂涌而出，脚掌蹬地，身体顿时犹如那离弦的箭枝一般，瞬间掠过大半个广场，干枯的手掌一曲一卷，几道尖锐的劲风爆射而出，劲风缠绕间，居然隐隐封锁了萧炎的退路。这般快速的凌厉手段，不愧是斗灵级别的强者。身后破空而来的尖锐劲气，让得萧炎眉头大皱，手中悬重尺猛然插地，前冲的身形也是生生停顿，双脚微弯，旋即冲天而起，肩膀一颤，紫云翼展现而出，没有丝毫迟疑，双翼展动，便是对着云岚山之外狂掠而去。萧炎，给我留下！望着那冲天而起的萧炎，云棱一声厉喝，手掌一挥，石台上3位年龄最大的白袍老者身体微颤，居然是缓缓消失，再度出现时便是已成3角之状，将萧炎的退路完全阻拦。3股澎湃的斗气自3人体内涌成而出，强大的压迫力将萧炎牢牢锁定着。天空之上，3位白袍老者背后斗气之翼缓缓煽动着，因为庞大斗气外溢的缘故，竟然是使得周围的空间略微有些虚幻。3位斗王强者，云岚宗的实力果然恐怖。望着对面3位白袍老者身后的斗气之翼，萧炎脸色顿时有些难看。萧炎，你若是不是心虚的话，何必急着走？云棱抬头冷冷地望着萧炎，旋即目光环顾了一圈巨树上的众人，沉声道：各位，看萧炎的表现，恐怕是真的与莫成之死脱离不了什么关系，所以在宗主未回来之前，我们并不能放他离去，此事事关重大，还请诸位理解。云棱这番隐隐带着几分严厉的话语，让得法码等人眉头微皱，互相对视了一眼，
皆是暂时的选择了静观其变。见到并未有人出面阻拦，云冷也是松了一口气，目光再度转向萧炎，缓缓举起手掌，就欲下令将之拿下。大长老，此事是否有些误会了？我先前与他交过手，如果他真的是杀了莫城之人，不可能与我这般苦战的呀。就在云冷即将下令时，那蓝嫣然迟疑了一会，终于是忍不住的开口道：嫣然，这事你就先暂且别管，不管如何，至少都要让他留到宗主回来为止。到时候若真冤枉了他，我云冷向他道歉便是。云冷摆了摆手，目光冷冷地盯着空中的萧炎，手掌豁然挥下，拿下他。随着云冷声音落下，那3位拦在萧炎面前的白袍老者浑身气势猛然大涨，磅礴的气势压力犹如即将而至的雷霆风暴一般，笼罩了整个广场。大战一触即发。